咱邀请咱着咱体炮官，咱本地的商务干部郭义辉代表主席蔡新良共同起跑。最后几分钟，最后几分钟，红包，新闻大尾，最后几分钟，来吧，顾你来了。再点，冲啊冲啊冲啊，再点，谢谢。咱今仔日的风炮，就伫咱这个第三阶段，咱财星高照当中。